Hello, Taylor, please start the recording. 好吧，我们要开始了。非常感谢各位的参与，欢迎参加今天的 CNCF 网络研讨会，增强合规信心，使用 Harbor 进行高级镜像扫描。我是 Vivian，CNCF 的大使，同时我也是京东的产品经理。今天的网络研讨会将会由我主持。下面让我们来欢迎今天的演讲者 Steven Zhou。Steven 是 Harbor 的 Co-Maintainer，负责领导关键 Harbor 组件的开发。下面，最近 Steven 开始以宣传官的身份在云原生社区中运营和推广 Harbor 项目，带领多个工作组利用整个社区的力量来确保功能的实施。在我们开始之前，我要先介绍一些注意事项。在网络研讨会期间，您作为与会者无法参与交谈，但屏幕底部下面有一个问答框，您可以随时在该框中提交问题。在问答环节，我们会尽可能多的回答大家的问题。好，现在让我们欢迎 Steven 开始今天的演讲。好，感谢薇薇。大家早上好，非常感谢 CNCF 提供这次机会和大家在网络上share 今天这个 topic。今天的 topic 主要是想谈一谈 compliance，就是合规性。那主要是 谈谈以 Harbor 为线索来谈谈如何提升合规性信息。那在这个topic 里边，我们会重点谈到 Harbor 在接下来新的release 里边发布的高级的镜像扫描功能。我自己本身就不做多做介绍，因为那个薇薇已经介绍过了。那在开始这个之前呢，我想先给大家 share 一些 background 吧。大家看到这张图的话，应该很比较熟悉了。在容器领域，这实际上是一个容器生命周期的一个图。大家可以看到左边这个无边框的这个，实际上是一个容器的生命周期的一个完善的一个 flow。那我们作为使用容器环境的时候呢，我们会通过Dockerfile 去 build 你的软件包变成这种镜像。当然，你也可以在你的本地去 run 这个镜像为 container 实例。当然，你也可以再将 container 实例再提交给成为一个新的 image。之后的话，你可能会 tag 你的 image。那如果仅仅只有左边这个框的时候呢，大家会发现这在单一的环境下，实际上是很难在这个企业级或者是 production 环境中去真正的去 enable cognitive 或 containerized 这么一个 solution 的。所以，因为在企业级生产环境中，我们会有很多这种框，也就代表着整个很多这种 runtime。那所以在部署 runtime workload 部署到 runtime 的时候，实际上我们会发现我们需要镜像去支撑这个 workload 的启动。那如果只是左边单一的环境里边产生镜像，无法传达给其他这种workload 的环境的话，实际上会带来很多的问题。这样的话，我们才提出了大家可以看到中间这个 registry 一个镜像的registry 镜像仓库。那出现镜像仓库的作用，其实看似仓库虽是一个比较小的服务，但是它是在一个关键路径上的一个关键的节点。也就是说，我们通过镜像仓库服务提供了镜像的这种存储，并且作为一个重要的媒介来发布分发镜像，使得你的镜像可以在多个runtime 环境里边去 share。那作为一个关键节点上的一个 flow 关键节点上，那我们其他的一些 management 的需求或 management control 的一些要求，就可以在这个节点上去实现。那这个 runtime 就不多说了。那现在有 Kubernetes 有 Docker 都可以归在这个 runtime 里边。那实际上在整个生产环境中构建你的云原生或 containerized 运行环境的时候，我们会考虑到整个这个大框，也就是说，在特定的网络里边，我有很多这种runtime，不管是 Kubernetes、Docker，我有我自己的一个registry，或者我有着 registry service 去分发我的镜像。那谈到企业级里边，我们需要很多这种合规的要求。这个合规实际上是符合某些规范，企业级的一些规范。这些规范里边可能很多是一种控制、防伪控制的规范，
也有很大一片是安全的规范，还有其他相关的更多这种规范。那所以，但是在这个整个环境里边提供合规的话，其实不单纯是你要提供整个环境的合规，其实要从不同的角度、不同的维度上去考虑。那第一个其实说，一般会考虑到网络，你也需要相关的这种合规，然后你的 runtime。Kubernetes 或 Docker 你也有自己的一些合规性的要求。当然第三点就是 workload 的来源，就是这种镜像你也需要一些合规。那这个合规的 check 就可以在这个 registry 这个媒介里边去实现。那构建整个运营环境的时候是需要考虑方方面面的合规。那今天我们会重点考虑在镜像或者在 workload 的源头，就是 container 镜像这一块考虑如何实现这种合规。那考虑这个合规的话，我们并不是无源之水，就是凭空而谈。那我们今天谈的就是说我们在 registry 方面的合规。那谈到 registry， 我们会讨论到今天这个主题，就是 open source 的开源的enterprise class 级别的这么一个 container image registry 项目Harbor。那 Harbor 本身会提供一些安全镜像服务，那这种安全的镜像服务会基于什么？我们会有一些RBAC 的 access control 啊，然后会帮你去提供一些镜像漏洞扫描啊，以确保它是安全的，而且可以提供镜像的安全的签名啊，以确保它的来源是可信的等等一系列像 achieve 的一个目的或者一个 goal， 就是说我们提供安全和合规这么一个能力。当然在这个前提下，我们也会提供更好的这种 performance， 更好的可互操作性，以及比较重要的这么一致性的这种镜像管理这个也是在提升 operation productivity 和这个平常的这种生产 RD 啊这种效率上也很重要。那 Harbor 项目开源项目已经是 Cloud Native Computing Foundation， 也是 CNCF 一个孵化项目了。那大家了解，想了解更多的信息可以直接去 gohub.io 去 check 一下。那截至目前呢， Harbor 项目本身在 GitHub 上已经超过10000颗星了，这也是在社区以及终端用户对这个项目的认可。当然这也是一个 big milestone， 一个重要的节点，也是我们继续前行的一个新的起点。那作为一个开源的项目，也就提供了一个很好的途径去让大家去 run 他们自己的这么一个image 镜像仓库。那 run 由 Owen Registry 这么一个自己镜像仓库所需要考虑的 consideration， 你考虑的哪些方面，或者说这些考虑方面，也就是说你所期望的得到的一些 benefit， 一些好处，或者说你期望所得到的一些功能的话，那有哪些方面呢？我觉得首先呢，作为企业级，你肯定会考虑到这种安全和合规的这种要求。首先我得保证我的东西是对我的环境不会造成破坏，而且是符合我公司开发某些流程或者其他一些定义的规范。那在这个里边会考虑就是说一致性的一些控制策略啊，或者安全策略或者就是我的这个 registry 或我的 data 的 ownership， 就是我的数据相关的所有权。而且呢就是说一些 identity 的 management 和一些 multi-tenant 的一种这种数据隔离等等相关以及这个 identity 系统集成方面的一些考量。那针对这个的话，其实在 Harbor 这个角度上，我们可以看到就是 Harbor 本身是 project isolation， 就是我们有这种项目可以帮你去隔离数据做一个逻辑上的隔离。那 Harbor 本身除了 local database 这种authentication 之外的话，我们也可以支持 OIDC 这个integration 以及 LDAP AD 这么一个 integration 在这个基础上的话，也就是你可以使用自己的 OIDC provider 自己的 LDAP server 服务。那在这个基础上，我们也有这种 RBAC 的 access control 机制来增强这个对 access content access 的一些控制。当然在集成 OIDC 和 LDAP 的条件下，为了方便就是 client 的使用，我们提供了 CRS secret帮你去便于你的 client 去访问镜像。那同时呢，镜像就是 software package 的 wrap， 是一种package。 那在 package 里边肯定会牵扯到 OS 和以及相关的这些 package 的 dependence package 的一些漏洞的问题，
这会影响到你的 workload runtime 的一些运行吧，所以我们会有 vulnerability scanning。当然在 vulnerability scanning 我们会提供就是扫除相关的这种漏洞的问题。那在这漏洞问题里面有一些可能我们根据某些策略或者说我们已知会有其他的措施来保证这个东西不会影响到我的内容访问的话，所以我们也会提供一个 CVEY 的 list， 你可以设置这些白名单去 bypass 一些这种扫描出来的东西。当然就是说除此之外呢，我们也提供了这种镜像签名来帮你确信，就保证这个镜像内容不可篡改，保证它的来源可靠。同时为了提升你的运维的可控性啊，运维的这个高效性啊，以及资源的使用率啊，我们也提供了这种 quarter management， 就是我们可以设置一些 quarter 来为不同的需求不同的 team 来设置不同级别的这种 quarter。 当然就是说因为它是镜像内容，不会不断的有这种会不断的拥挤，比如说你和你的 CICD 集成会不断的产生这种镜像 tag，当到达一定阶段的时候，会内容会显得有点很多内容可能 out of date， 所以我们需要一些 retention 这种清理机制来帮你快速的基于 automation flow 来实现这种 tag 的一个清理。那还有一些就是说我们有一些策略，就是我某些因为某种特别的这种使用需求，我们某些的 tag 是不可override 的，所以也会有一些 immutable tag 这种需求，所以 Harbor 也会帮你提供 immutable tag 来保证你某些 tag 不可被篡改，不可被覆盖。那另外一个就是 infrastructure， 那就是我们的基础设施。那考虑这个方面的话，就是说首先我们是说这个东西可以 deploy on any infrastructure， 不管是 private public hosted 还是 edge。 当然在这个条件下 run your own 会是说你的 detail 是locality， 就是你的地设数据本地化。那另外就是提供这个 infrastructure， 你可能 Kubernetes 也可能是基于 Docker， 那这么 Kubernetes 和 Docker 的这么一致化。那在这边我会简单提到，像 deploy on any infrastructure， 我们会有这种 online， 我们会不同的这种安装方式和介质 ，online offline installer for 就是 Docker 这种环境快速的启动。然后我们 for Kubernetes 的话也有 Harbor Helm Chart。那 for 其他一些传统，比如说 Cloud Foundry 啊，或其他的 product 里边，我们会有Harbor Tier。当然，这里边我也没有 note down， 就是我们的 operator。其实我们现在社区也有相关的用户和 contributor 在做 Harbor 的operator， 以便于就是通过Kubernetes native 的方式，通过 Kubernetes CRD 的方式来deploy monitor and upgrade 这种 Harbor。在之后的会有更多的消息披露。那另外一个就是 scale 和control， 那也就是说在 Harbor 里边你对content artifacts 访问是受控的，那不管是基于策略啊，不管基于 authentication， 不管基于它是一个受控，以达到你的安全的要求，以达到你合规的要求。另外就是我们提供的 replica resource based on business needs， 就是你可能有一些特别的这种有需求，使得这些镜像要 transfer 在不同的 registry 服务之间。那这个我们可能知道 Harbor 一个 differentiate 的一个 feature 就是 replicate 镜像的这种复制，可以在多个镜像多个 registry 服务之间来 transfer 你的镜像。那除了 Harbor 对 Harbor 这种 native 的之外的话，那 Harbor 可以横跨第三方的这种服务。那现在就是我们 cloud native 领域常见的像 Docker registry 啊， Docker Hub 啊，以及华为 cloud AWS Azure GCP 阿里巴巴会 JFrog Artifactory and GitLab Registry， 就常见的这些 Registry 服务 Harbor 都已经支持这种复制。这是 Harbor 一个比较 different 的一个明显的一个功能。然后另外就考虑 Automation 和 Extensibility， 就是这种自动化和Extensibility 就扩展性的需求吧。那就是虽然自动化呢很多这 Registry 会用在 CICD Workflow 里边，这个比较重要，那自动化是很重要的一种诉求了。那 extensibility 就是说我可能有一些现有的这种所谓的 investment， 就是我们一些对现有基础设施一些投资啊，或者我现有的已经有一些服务，我需要接入这个Harbor， 我不想再使用其他的什么，因为本身已有的话，那也会有这方面的诉求。所以 Harbor 会提供一些这种首先是 automation 啊，帮你extensibility 的能力，包括你的 syslog integration， 包括 webhooks，就是在某些特定事件的发生，比如 push image 啊， replication image 啊， scan image 啊，
啊 quarter 变化的时候有一些 webhook 发出来。那当然后我们提供标准 REST API 编辑去集成在第三方服务或通过其他的这种比如 CUR 什么的 client 去访问更多的这种 API 实现更复杂的这种流程控制。然后我们也提供 robot count 编译在这些 CICD pipeline 或 automation pipeline 里边去做一些这种 push 的操作。好，这是 Hubber 的整个架构图吧，我会快速的过一下吧。那这个带红线的就是 Hubber 的本身的component， 那还有一些我们会 depend on 第三方的一些服务。那么可以很快的自上而下看一下，就是在 consumer 层我们会刚才说了，我们是 complement Kubernetes 啊 Docker 啊，当然我们也支持 Helm， 我会稍后提到会有这些 client 我们会无缝的支持。那 Hubber 本身也提供了一个 Web Portal， 便于 Operator Administrator 去做更快速、更方便的这种、日常的运维和管理。那进入的所有的需求的话，是通过 API Routing， 这是一个基于 NGX、当然在这个 Core Helm Chart 里边可能不会有这种 NGX， 通过 Ingress 这个、都是 OK 的，就是说这边会有一个 NGX 做 API Routing， 那 API Routing 会导入到、Hubber Core 里边。 Hubber Core 里边一个很关键就是我们会有 API Server 来接收这些 Request，然后会提供相关的这些核心的功能，包括 authentication 啊 authorization， 那包括这些基本的这种系统配置管理啊，包括 namespace 管理啊，包括 quarter 管理啊，以及对应的这种 chart 相关的一些管理服务啊，包括 tag retention 啊，以及对 content trust 的这种handle 啊，还有 replication 以及scan， 就是进行沟通扫描相关的。基本的这种核心的模块能力都在这个靠服务里边，那靠会作为单独的一个服务运行。那在这下面的话，我们会看到一些支撑的一些服务，包括 Job Service， 就是一个异步的Job 队列，来提供更大的这种并发的运行任务的支持。然后我们会有 Logs Syslog 会统一收集管理这些 Log。然后呢，我们有 GC Controller， 就是用来控制这个 online GC 这么一个flow。 当然除此之外，我们会有依赖第三方的一些东西，比如说关键的这个 Docker Registry， 我们会relay on 它去提供一些镜像的 storage 的一些功能。然后呢，我们有 Chart Museum 会提供一些 chart 相关的这种storage 和管理的一些能力，包括 Notary， 就是基于 Notary 实现这个签名的这种机制。那再往底层就是 Data Access Layer， 就是数据相关的，我们用使用 Redis 来提供这种 cache 和 keep storage 的功能。那么我会支持这种存储，包括 local 和 remote， 包括 block、file、object 都可以。那这个是完全兼容于 Docker distribution 的这个 storage 支持。然后我们这个 SQL database 使用 PostgreSQL 去提供 metadata 的这种数据支持。大家可以看到左边这个 data provider， 刚才提到我们支持第三方 ADA RDAP service 集成，支持 OIDC provider， 就所有符合 OIDC 规范的都可以接入。那这边右边的话，我们看到扫描的话在即将发布的1.10 里面，我们做了很多的这种改进，就是plug out of tree， 提供这种 scan 能力，那么我可以使用不同的scan provider， 这个我稍后会有详细介绍。那包括这个 replicate， 我们会有各种这种driver 去驱动 replication between Hubber and 其他的第三方的这种registry 服务。那 Hubber 即将在要发布的是Hubber 的 1.10 版本。那在这个1.10 版本里边，考虑很多的就是我们的安全和合规。其实安全和合规是相辅相成的，很多时候合规很大一部分就是你的安全性的合规所以在这里边我提供这个 immutable image and repository 这种功能。 immutable 就是不可删不可改然后呢，我们会也支持 OIDC group 然后会提供一个新的 limited get through， 然后会提供 CRS secret还有 robot count 的一些增强。那比较其实第五个就比较关键的一点 interrogation， 就是一种审查服务。那在 1.10 里面，这是一个比较 key 的很大的一个 feature， 我们会 pluggable out of tree scanner。 那大家如果用过 Hubber 或知道 Hubber 之前的话，我们会有一个默认 native 的一个 scanner， 那自此之后的话，我们会变成 pluggable out of tree scanner。
那说到 scanner 的话，那其实我们会考虑 Harbor 是一个镜像存储，或者是cognitive artifact 这种存储的话，那很多镜像存储是很关键的一部分。那 scanner 目前基本上 target 的是 container image。那所谓 container image 的 one base scanner， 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在这个 package 里边，我们的 image 一般是有一个 base image， 那 base image 提供一些 OS 的级别的一种支持，然后在这上面我们可以通过 package manager 去安装一些package dependencies。然后才是我们的一些 code binary， OK。 那在这个 image one base 版，我们可能会涉及到的是下边的两个层面上，就是一个是 OS， 一个是就是你的 package manager 里边的相关的 software package， 我们会发现里边的相关的漏洞，然后包括这个东西，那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环节。目前的 APP code 的话还未涉及。那之前如果大家刚才提到，就是说如果在之前的那个 Harbor， 大家应该知道我们用的是一个默认的一个 scanner 啊，来自 CentOS 的 Clair。 然后那为什么我们会要有这种 pluggable 的这种诉求，或者说我们为什么要提供这个 pluggable 的 reason 在哪呢？其实一个很关键就是 not all scanner are created equal， 而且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诉求就是play with your current investment， 就可能我现有我本身的体系里边就有相关的这种scanner 服务，那我这个 scanner 服务本身已有了，所以我想就是 lever 我 current 的这种infrastructure investment。 那所以基于这种两方面这种诉求的话，我们才会引入这个东西。当然在这里边为什么 not all scanner are created， 我可以多谈一点，就是说首先就是不同的 scanner， 那我们考虑的什么，你 package version你的这个等于就是说你的网络被 database 这个来源cover 多少，然后你 package 你的这个 OS 能 cover 多少，然后呢你会是否提供更多的 additional information， 然后呢是否有，对吧，有其更多的 additional information from 你的一些自有的一些security research。 那可能不同的provider 它就有不同的这种差异，或者说它有不同的偏重点。那还有一些就是说你是否 support 更多这种 language package， 是否 支持什么这种 malware scanning 是否有 sensitive data checks 是否甚至是否支持 Windows， 就是说他们这个能力会有方方面面的差异。那我们会考虑它的功能，会考虑它的这些 commercial information sources， 会考虑它的支持就是说当我用户 customer 用或 end user 用的时候，他会有方方面的这种考虑，所以他会有不同的这种选择。那我可能我这个没有什么图则，那我就喜欢用 open source 或者我用 free， 但我本身就有完善的这种体系，那我里边有一些 commercial 的很强功能的它可能比 open source 更强大的这种 scanner， 那我就想用这个来支持我当前的这种镜像扫描，那所以它会有不同的选项。所以我们在接下来发布 1.10 里边引入这个很fancy 的这么一个功能 pluggable scanner in Harbor。 那这个目的就是很简单，就是 use your prefer， 就是你使用你自己 prefer 的 scanner 来去扫，而且是一个 per project， 也就是说你对不同的 project 你可以使用不同级别的这种 scanner。 那这个是整个的一个架构 compare 之前的这个架构，大家可以看底下的话，就是说我们会把 scanner 的能力就是规范化标准化，然后通过一个 scanner 的 APS spec 来把它透明化，就相当于说 Harbor 和 scanner provider 的沟通，那我们就通过统一的一个 transparent API 透明 API 来实现来达到。那这样的话一个好处就是说，对 Harbor 来说我 talk 的是同一套API， 然后对其他的这个 scanner provider 来说，当我想plug in Harbor 的时候，那我只需要实现这个 API 规范就可以了。那目前这个 API scanner API spec 的规范的话1.0 版本里边其实我们就有三个非常简单的这种 API 实现，一个是 metadata 去返回这个 scanner 相关的 metadata 详细的一些基本信息，就是你能支持什么，你能支持哪些这种扫描的内容，你的 database 的这些相关的信息或者说你有其他的这些 additional information 需要让用户知道的话，可以通过 metadata。 那 scan 就是说我去发起一个向你发起一个扫描的请求，就告诉我要扫
我要指定的这个 specified 的一个 artifact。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要拿回这个报告，那就是说对其他的啊 scanner 如果 provider 如果想接入的话，那就只要实现这个标准的 API spec 就可以了，而且数量也不多，在 1.0。那在 Harbor 层面上做的改进就是说，因为我们接入了不同的这个 scanner， 那所以接入不同的 scanner， 同时我们是支持通过管理员去配置多个 multiple scanner 的。所以我们这会提供一个 scanner 的 registry 来管理，统一管理你接入的这些scanner。 那一个很重要就是说，当发生这个 scan 的时候呢，我们会有个 scan controller 来接收这些 scan 的请求和报告查询的这些请求。那 scan controller 当然会基于配置scanner registry 里边的相关的 scanner 的配置来去发起一些这种异步的 scan job。 那 scan job 完成之后会将报告开始在一个 scan data store 里面，以便于去查询。那这个关键就是说，这个 scan 的当发生的时候，其实 scanner 的话，这个请求当被 scanner provider 接收的时候，他会去拿相关的内容，就通过和 Harbor Talk 去拿相关的内容，去 pull layer 去分析，就 OK 了。这是整个的一个 pluggable scanner 的一个 architecture。大家可以看到，这是 scanner registry。之后我会有 live demo， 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然后呢，这是一个扫描的报告。然后呢，这个是那个 scan 的 reports， 左边是 scan request 的一个JSON data， 右边是得到的一个 report 一个 JSON data。然后目前截止目前的话，我们 supported scanner 大概有五个，一个是 Aqua 的 CSP， 一个 Cloud Security Platform 他们的一个 commercial 的官方的一个方案。然后还有 Aqua 公司的刚刚收购的 Travi， 是一个scanner 比较强 powerful 的一个 scanner 扫描器。那另外也是 Anchor Secure 公司的 Anchor Engine 和 Anchor Enterprise， 这个可能用户也比较多。另外就是说我们默认的这个 Clair CentOS 的 Clair Open Source Clair， 另外还有一个一家中国叫小游科技的DoSeek 这么一个for 在中国用的比较多的一个扫描器。那在我们的 Go Harbor 的 namespace 下有一个 Plug Scanner Spec， 这里边会有更多的信息，大家有空可以去 check 一下。那这个项目是一个 joint work， 是一个联合工作，是由这个 Aqua 公司、Anchor 公司以及 VMware 还有 End User 惠普这四家一起完成的。所以这是一个完完整整整的一个通过 community 的力量 deliver 的一个 powerful 的一个 feature。好，那我们快速看一下 demo。 好，这是我已经登进 Harbor 了。那我们就从一个从零开始吧，我们先创建一个项目，比如 CNCF web 呢，给它设个 quarter 吧。OK， 现在 CF Webinar 里面目前是空。那我们很方便的，我们就不用 push 了，我们就用 Harbor 的 replica 功能从 Docker Harbor 上拉点镜像下来。从 Docker Hub 选择它的名字，拉一些 MySQL Postgres HTTP NGX， 把他们的 latest 拉下来，以及让我们之后去用去扫描。好，配完了，我先让它启动。我们先在这个 replica 期间的话，我们去看看这个 integration。就是说当你登录之后，以管理员身份登录在 administration 下面，可以看到 integration service 一个审查服务的一个 tab， 大概点开之后这边会有一个 scanner list， 这个就是管理员可以通过这个体系来管理你所有的这种 scanner。 那之前我们已经加了一些 scanner 的话，那这边已经列出了他们的健康状态都是 OK 的。大家可以看到在这个里边有一个 clear， 就是说虽然我们引入了 Plug Scanner， 那在之后的版本里边，你依然在安装了 Harbor 的时候，可以指定一个 default Clair。 所以你在如果为在 install 的时候
选择 with Claire 的话，我们依然会帮你自动安装一个内置的 Claire， 作为一个 default 的扫描器。如果你有其他的话，你是可以不用安装这个 native 的 Claire， 然后你可以自己配。那比如说我们再配一个其他的，我这儿还有，我们再配一个 Travis， 另外一个 Travis。那就是说同一个 provider 你可以配多个都没有问题，但是同一个 HTTP 的只能被添加一次，名字是唯一的。我们测试一下 ，OK， 它是通的。大家可以见到我刚新加了一个 Travis 2进来了。这样的话，你点击这个 arrow 可以看到它的一些 metadata 更详细的信息，比如说它的扫描类型是 OS package 网 based 扫描，然后呢，它是它的这个schema 的来源啊都有，这边会有更多的信息给你。然后如果选加完之后的话，你就可以做一些管理，比如说editor 啊 disable， 如果你不想在短暂不想使用它，但是又不想删除，你可以 disable 它。当然你可以继续编辑，如果你需要修改需求的话，这些就是常规的 operation 是没有问题的。那这样有一个很关键，就是说你可以指定一个 default。那所谓 default 的话，就是说 system default scanner。那在 system default scanner 的意味就是它会 apply to 所有的 project， 如果你在你的 project 里边没有指定 specified 的 scanner， 那它会默认使用这个 system default。但如果你指定了 specific project specific scanner 的话，那这个 default 就会被override。比如我们用这个 Travis 2做一个 default， 然后我们看到我们现在是 Travis 2， 一个 Travis。那我们回到我们的项目，我们看到 repository 已经都有了。好，我们看到 replication 我们已经来了一堆镜像了。那在这个新建的 CNC Webinar 这个项目之下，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scanner， 就是配 project level 的 scanner。那我们看到其实我没有做任何的设置，这个时候我的默认已经有一个 Travis 2。当然如果你不想使用这个 default， 你可以选择 editor， 可以配置其他的scanner 作为你这个项目独有的一个 scanner 扫描引擎。好，那通过这个配置好之后，如果我们在这个里边看到这个 Travis 2的话，也就是说这个时候我们再去扫描的话，我们就用的是Travis 2的这个扫描器，就是一个 Travis。 那扫描的体验和之前是没有任何差异的。那我们选中你想扫描的镜像，首次镜像首次扫描可能有可能比较慢，那之后的扫描它可能会比较快一点。那在这个扫描的这个期间的话，它会有一些这种提示。那在它让它扫描的期间，我们可以再去看看还挺快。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已经扫描完毕了，大家看到这 HTTP 这个 HTTPD 这么的 image 已经扫出来，总共有268个网络被雷发现了，其中0个是可 fixable， 也就是没有可 fixable 的，它的整个级别是 overall 的一个severity 是一个 critical。 那这个 overall 的就是说最高级别只要是大于0的最高级别，那就是它那个级，比如说 critical 的网络被雷发现是数量是大于0，那它就 overall 就 critical。那如果 critical 等于零 ，high 的发现是 high， vulnerability 发现是大于零，那它的 overall 的 severity 就是 high。这边会有这么一个整体的，然后会有相关的信息。那么 most over 你的 month 上去的话，可以看到一个 quick summary report， 是一个图表的形式来给你展现不同级别的这么一个扫描的漏洞的一个数量。比如说 critical 发现4个 ，high 发现75个 ，media 125漏。51还有网络13个，当然还有一些扫描完成时间啊 duration 的这个策略。然后呢之后是一样的，进入这个详情的时候依然能看到所有的这些 vulnerability 的详情，那还有以及他们这些级别以及他们发是在哪个 package 哪个 version， 这个就和之前的是没有差异的。 OK， 好，那这个时候我们使用的是 Travis 2， 就是这个 system level 的。那我为了说我就是不想我自己有我自己的别的这么一个东西，比如我们使用 Anchor， 那我就单独给我的项目 CNCF Webinar 设置一个 Anchor Scanner。
OK， 这个是再回到这个 HTTPD， 我们会发现这个时候是没有这个镜像是没有被 Anchor 扫描过的，这个是看到它的状态又恢复到一个 Not Scan 的，因为我切换了这个 Scanner， 所以 Traveled Report 就不存在了。那就是因为我这个没有被 Anchor 扫描过，那我可以依然可以扫描。可能需要点时间。好，在这个过程中的话，我可以在，就是在这里边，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就是 deployment security， 那就是说如果我们有 vulnerability 这种扫描出来的东西的话，你是可以定一个级别，就是发现哪一个级别的这个vulnerability 的镜像就会 prevent， 就是 image pooling， 就是不能被 pool， 可以在这设置这种 pool 策略。当然还有一个就是 automatic scan， 就当我 push 上来的时候呢，我就可以直接去扫描了，这个和之前的是没有差异的。那再回到这边Integration Service 这个 tab， 在这儿有一个 vulnerability， 在这儿你可以去扫描啊所有。之后我会 trigger 一下，我们先看看之前的那个。有问题我们一会儿再解。可能这个比较慢。它的有些初次扫描时间会比较长，所以我们就不在这儿等待了，我们会继续进行，然后之后回来再看一下。这比较慢。那这边的话就是说我刚才提到的 integration service 下面我们会有个网站，这里边你可以 schedule 一个 scan out， 就是说它会scan 所有的这个系统里边所有的镜像。那它 scan 所用的 scanner 是根据你的 project 的配置，也就刚才说了，如果你没有为你的 project 指定 specified 的这么一个 scanner， 它会使用 system default。 那如果你配了，它就会用你 project specified 的 scanner 去完成这个 scan out。那我们可以，其实我们可以手动做一个 scan。大家其实可以看到，应该是所有镜像，比如说我们指定这个不是我之前其他项目的话，他们会用他们自己的镜像就已经完成扫描。我如果回到我这，看到之前未动。还在进行，因为那个 scan 的时候呢，就 scan out 它会同时 schedule 很多 job， 那就是里边所有的，因为所有的都会扫，所以它会有一个排队发生的这么一个情况，不是所有的，就是我们不会立马看到所有的在跑这么一个东西，有些可能会之前扫过的，可能很快就会扫完，大家可以看到它会有不同的这种，然后如果它继续进行的话。你可以在这儿去 check 它的一些状态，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已经发生了，这边会告诉你这个 scan 总共扫描了多少，完成了多少，有多少失败，它会有一个整体的一个进展报告，这是相对于之前的话增加了一个 indication， 是帮你变一个了解这个整个的一个 scan out 这么一个进度。我再回去再 check 最后一次，如果还没有扫描完我们就不管了。好，这个 Anchor 稍微有点慢，所以我们就不等它了。一会儿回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它扫描完会发现这其实报告会有一些差异。时间原因我就先回到 PPT。那我再用几分钟简单过一下，就是我们的 long term 的一些roadmap， 就是说我们会考虑在performance 和 scalability 方面做一些增强。
以提升它的一些 performance， 改进 performance， 然后提升它的 scalability。 然后呢，我们刚才也提到会有考虑到 Kubernetes 的 operator， 当然现在我们会有一些社区的 end user 和社区的 contributor 在尝试做一些Harbor 的 operator， 我们会和他们一起看一看。那之前呢还有一个 signing policy replication， 就是说我们之前有用户就说，因为在 Harbor 里边你可以签名之后，当我 replicate 的时候，我希望把这个签名也一起 replicate 过去。那之前基于 notary 是这边会是有一些 challenge 的问题，我们现在正在和 notary 团队在一起在看这个问题。那之后包括 metadata management， 这个 metadata 就是说我们在image 的里边会有一些 label， 会和一个 annotation， 这个时候我们会把它抽离出来，抽离出来就是说我们可将来可以基于这些 metadata 做更多的这种access policy 的一些控制。Observability 就是说我们会做一些比如说 traceability 啊， metrics collection 啊，其他的 monitor 啊，比如说 Prometheus 下面这种集成了，以增强它的observability。那从另外一个方面说 image distribution， 那 image distribution 我们会考虑就是说会提升它的一个分发效率，当大批量的 runtime 去请求的时候，很多时候你的这个 register 的这个下发会变成一个瓶颈，所以我们会考虑是否可以 leverage 一些 P2P 的这种分发机制来做。那关于 P2P 的分发机制，我们会在 1.1 会做一些工作了。那这个我们会有个 P2P workgroup， 大家会和其他的这些阿里巴巴的 Dragonfly 啊， Uber 的 Kraken 的 team 啊团队一起来倾力合作，看是否能deliver 一个合理的 P2P 的 leverage 这个方案 solution。 那之后我们会考虑一些 proxy cache 这么一个能力，就是 proxy upstream proxy and cache upstream 的 register， 你可以配置一些 upstream register， 我们会做一些 proxy 和 cache。 那另外第三方面 extendability， 我们会之前我们谈到我们支持 webhook， 那么之后我们会提供更多的这种 event 的支持，包括这种 quarter 的 change 啊，这个其他相关的更多的这种事件的出现啊之类的，包括那个 robot 的产生啊等等吧。然后 integration service 就是我刚才提到的 advanced scanner scanning service， 我们之后因为 compliance 安全只是很大一方面，我们也会考虑一些 license checking package dependence 的这种 checking， 都会在这个 integration service 里边不断的去增强，以提升它整个这种审查服务提供更多的这种compliance policy 的 control。 那这个白色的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就是 cloud native artifact， 这是我们下一阶段比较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 Harbor 从 container image register involute 就是进化到这个 cloud 云原生的 artifact 的一个管理体系。那这个其实谈到的是说现有的我们已经支持了 image， 其实我们也支持了 charge， 但是大家可以看到其实两个支持是有不同的这个从架构上来看就是有两个后端的这种支持，一个是image rely on docker registry， 那 charge 的话 rely on 一个 charge museum。 那这里边会做一些proxy and 这个 API 上的一些 control 的一些控制，达到 consistent workflow 的机制。那这个虽然能 workable， 但是呢它还是会带来一些问题的，毕竟是说它的一致性啊，一致性的问题会为将来的一些 flow 的 consistency 会造成一些阻碍。所以我们会考虑OCI registry compatible， 就是说我们会 refactor 成 OCI。 那 OCI registry 大家可以去看一下 OCI spec， 就在 OCI registry 本身会可以存取所有符合 OCI spec 的这种 artifact。 那 image 肯定是 OK 的，那 chart 也正在一些工作正在进展，或其他的一些 CNAP 啊 OPA 啊，将来可能会有更多符合 OCI 规范的在云原生领域比较 popular 的这种 artifact 都会进入这个这个体系。所以我们后会统一成一个 OCI registry， 然后通过这种比较简单的这种机制V2 proxy 来 proxy 这些 client 的需求啊，然后通过 Harbor 统一的 API 来提供 consistent 的 management and operation experience。最后简单提一下现在 Harbor 社区的情况的话，刚刚已经提到了，就是说我们的 GitHub Star 已经超过万颗星了，这是对大家对我们的鼓励，也是我们的一个奋力前行的一个新的起点。那目前的话，我们的 Contributor 已经达到200家以上了。然后呢，目前在就是做成 Regular Maintenance 的 Maintainer 呢，已经有14位之多，那分布在三大洲吧，就是亚洲啊、北美啊和欧洲我们都有。然后这些四个 maintainer 来自于六个 organization， 包括咱们这边的
啊、360网易啊都有啊、同时在里边。那包括我们其他的这个啊、contribution organization partnership 啊，以及在其他的一些 product implementation 里边啊、用到的话，也是达到了20家以上，就是社区还在不断的发展，不断的这状态。我们也鼓励更多的人参与进来。那这个就是简单提一下就参与的一些形式吧，就是作为 end user， 我们鼓励你去在 community meeting 里边去 share 你的这个一些使用的一些 experience。给大家更多的一些参考，也许你的这个场景是别人啊更正在期待的或 looking forward to 的，然后呢，当然你有问题你可以及时反馈在 GitHub issue。当然 contributor 呢，那我们更希望就是说有更多的 contributor 来follow 我们的这个 contributor guide， 然后 follow 我们的 Gantt model 去fix 更多的 bug， 去提contribute 更多的这种 fast feature 给社区用户。然后当然呢 maintainer 呢，那我们是更就是 maintainer 需要做一些 regular 的 maintenance， 希望就是更多的这个 partnership 啊，希望更多的 partnership 建立起来，希望更多的人参与到这个一起 maintain 这个项目和社区，使得它继续的往前发展，继续的壮大，以服务更多的这个 end user。 好，然后如果有其他的问题啊，你可以有我们有 Slack channel，我们有 Twitter 我们有这个 Mirror Group， 你都可以联系到我们。然后我们有 bi-weekly 的 meeting 希望大家就是有时间呢去参加，可以这个 meeting 其实是给大家一个和 maintainer 沟通的一个途径，那大家可以讨论一些问题啊，问一些问题啊，了解一些项目的发展的趋势 plan 啊等等。其实而且 maintainer 也更想倾听大家的一些 feedback 啊。所以我们是鼓励大家去参加的。这有两个时期 ，for 中国的话，大家可以参加 APEC 亚太的这个，就隔周的周三的晚上9点，那这个 meeting 的这个链接大家可以在我们的这个 meeting schedule 这个文件里边找得到。那在 AWS 我们布了一个 demo environment， 如果大家有什么想玩的话，可以去这个 demo.gohub.io， 注册一个账号去玩。好，这是主要的内容。我来看一下刚才的那个扫完了吗？好，还没扫。好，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对，太棒了，非常感谢 Steven 的精彩演讲。下面那个我们就先进入问答环节吧。在屏幕底部的问答框中可以提，大家可以提交问题，我们会在时间允许的范围之内，然后让 Steven 帮大家回答更多的问题。这个刚才是说这些 image critical 的 fix， 老师可以给一个简单的演示。我觉得可能这位同学可能有点misunderstanding， 就是说刚才提到的这个 fix 它是一个 fixable， 就是说在它在发布这个 CVE 这个漏洞这个 item 的时候，它会提供一个额外的信息，就是说这个东西在我的哪一个版本里边发现的，就 current 是发现在哪一个版本，我在哪一个版本里边 fixed 的。那就是说其实给大家一个参考，就是如果你需要解决这个问题，你可能需要升级你的 package 到它 fixed 的这个 version 里边去。那目前我们没有提供一个所谓的automated 就自动化的这种 fixed 的这种机制，目前还没有。其实在去年的库巴康上海里边，我们和一个 community contributor 倒是分享过一个 topic， 就是这种 automated 这个fix。当然，这种 automated fix 不一定适用于每一个人，因为它确实是需要做一些 rebuild 的这种问题。那 rebuild 其实会改变了你的镜像的这些一些属性，所以不一定是大家接受的。这是这个问题的答案吧。好，在线的朋友，看看大家还有没有问题。好，还有一个问题 ，plugin 提示我们升级到某些版本，能避免很多的问题。Steven， 你看一下这个问题。升级到某些版本就能避免？对，
就说目前怎么使用这个 vulnerability， 其实是说为什么 scanner 是帮你扫描，帮你发现你现在镜像里边的 soft package 的漏洞，会给你提供这么一个报告。那这个报告是需要你去 check， 然后再去 make decision 到底要怎么做。就是刚才也说了，是给你一个 reference， 比如你会发现这里边 critical， 你认为这个 critical 对你的影响很大，那你就得staff， 你就 follow up action， 比如说我就是要升级我的这个 software package， 我要就是要 rebuild 我的 image， 重新去 push， 你让大家使用这个更安全的镜像。当然在这个时候你可以 enable 那个 prevention， 就是说对这种安全的有漏洞的这种 critical 镜像，你可以阻止它被下发，这个是在我们 Harbor 里边是有的。这是这个问题。我看看啊，他说是，他都看不到别人的问题啊，不好意思，那我刚才忘了重复一下的他的问题。但是答案里边，他主要是说这个 vulnerability 这个 report 如何去使用，就是给你扫描出了这么一些漏洞镜像之后，你是去需要决定你的下一步是如何要去做。那首先你可以禁用这个有漏洞的镜像被下发，然后你可以根据这个 fixable 的信息去做一些你的镜像的升级，然后 push 新的镜像 tag， 然后以让之后使用这些更安全的镜像。然后这个图影片可以分享吗？咱们应该是可以分享吧。哎，薇薇，是咱们这个这个网络研讨会的那个幻灯片和一些这个视频，我们稍后都会分享给大家，然后后边大家可以关注我们的那个 CNCF 的微信公众号。好，在线的听众看看还大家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今天的 webinar 就到。好吧，今天如果大家没有问题的话，我们今天的 webinar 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各位的积极参与。网络研讨会的录像刚刚已经提到了，它的录像还有我们的 PPT 都会在今天晚一些的时候上线，大家同时可以关注我们 CNCF 的微信公众号。那么期待在未来的 CNCF 的网络研讨会中再次与大家见面，希望大家每次都能收获满满。好，好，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参与。拜拜。谢谢 Steven。Hello, Taylor, we are good to stop the recording. Great, thanks. Okay.